本土的确诊人数持续创新高，也冲击到第一线的医疗量能。像是在北市联医中校院区这边，另外一边在忙着打疫苗，而另一边呢就是忙着在做 PCR， 甚至在急诊这边呢排长人龙，都是为了等 PCR 采检的。但也有不少的家长是牵着小朋友急着来这边，正因为他的小朋友出现了一些发烧，甚至是咳嗽的症状，但是呢，通通也被这个急诊外面的医护呢来做检伤处理之后呢，先把他们排除到外面去，请他们乖乖的排队。最主要就是怕冲击到这个医疗量能的部分。那么疫情指挥中心也有提醒到了，甚至有其他医师也有建议说，如果小朋友呢你只是稍微的感冒而已的话呢，甚至是有咳嗽的话，还可以再观察一下。但是你的小朋友如果出现了抽搐，甚至是意识不清，最严重有休克的情况，指甲床发青的话呢，都要赶快来就医。不过还是要提醒民众，尽量做到这个重症跟轻症的分流来讲，才不会冲击到第一线的医疗量能。